跟陌生人去露营是一种什么体验？这一期视频呢，我们将和只见了3次面的朋友一起去露营。我们要去一个我们都没有去过的地方，而且都不知道在哪里的地方。我们现在这边，地球在这边，那个瀑布在这边，这样走过去。结果没有想到，要去到那个瀑布，我们首先要经过崎岖的山路。这路是真的很小一下，都有人全神贯注。我们现在去探险了，然后再爬山涉水进入森林里，我们才可以到我们最终的目的地。Hello， 大家下午好，我们是 OQQ Travel， 我是嘉轩，我是阿汉。来，今天我们要去哪里？今天我们即将开启了一个新节目，叫做“与你同行”。那个与你同行是阿汉乱讲了，我也不知道我们几时开始了这个节目。But 就是我们现在要去跟一个我们只见过3次面的一家人，然后去 picnic。他的家在哪里我都不懂，他给我地址了，现在我要找，在找着他的门牌。这个屋顶我们可以进吗？哈，等一下，可以进吗？肯定可以来。Hello， 来自我介绍一下，你叫什么名？我叫 Elvy。你嘞？我叫 Daniel。为什么你们会在我的房车呢？因为我们等下去白羊，然后我们要坐你的车里面。不是，我们要把它卖掉。今天我们要去的呢，就是Fuji Waterfall，距离这边29公里，31分钟。因为我们有去过1次。哦，好玩吗？好玩。这次跟我去更好玩哦。我们还以为一整条路都会像伯牛海威这样直直平平，没想到就来了一个急转弯。有，要走这边上山，有，很小，这个很容易错过嘞。等一下，有点难弯哦你。什么？很小条一下嘞，等下怎样上来哟？有紧张吗你看？有。这边可以加慢一点。哎，这个很斜，等下你要下脚车了吗 ？Oh my god！ 哎呀，你看到吗？前面的路汉啊，可以吗？你叫他们离后一点点呢，我要讲联络他们。快点冲啊！是不是看起来好像很斜？不用怕 ，Nexus is the best。你现在多了一个多少公斤啊？你们加起来多少公斤？我45。我21， 100公斤哦。100公斤加起来。紧张了，因为他突然想到他的水箱装了水。你们有怕吗？没有。很紧张吗？很刺激。这个路很小哎。开了接近20分钟的山路，我们终于抵达谷歌的地点，可是却没有看到想象中的瀑布。这个只能摩托或者车过了。1辆车啦，我们的车比较大嘛，就1辆车。是这里嘞，哈些，这边停哦。是。我觉得还要再加进去一点。再加。等一下啊。是这边吧？你要问他吧。等一下，我想一下哦。我觉得先停，先问一下。这样子直接进去了，这样。是不是？加进去。要走下去看一下吗？你问，停你面前。我问我妈妈。啊，你问我妈妈。现在用无人机来看瀑布在哪里，这样子不用走进去。科技的进步。录吗？有录吗？好像没有嘞。不然就要脚走进去啊。飞进去，一个人骑在无人机上面，然后再回来，再载一个人。这边是 Long House。很热哈。然后去这里问他们啊。你要绑头发吗？我有带，但是我头发还没有干。未干哦，行到都老干哦。
很像是，因为它瀑布是很高的，有流的嘛，有流的很近。可是我们看这一条路哦，没有看到能够走过来的路。哦，这边了。然后瀑布呢？没有。瀑布应该是看不到，我觉得。看不到。去那里问他们呢？去那里问。那我们去龙哈那边吗？问他们呢？用那个。现在我们要去场务，问那边的人怎么进去。冷气是伟大的发明。对，冷气是伟大的发明。Oh, so kereta boleh masuk jalan tanah. Kereta boleh. Lai, ikut kami. Kamu selalu pergi sana. Oh. Kenal saya? 他是我妈妈学校的。我学生。哦，所以有特权。哎，Kopi。Kelas mana? Hello。我奇怪怎么会毛毛动我？他可能看到我问不耐掉，所以他说他带。可能他认得出你吧？你是哪里的老师先？Sungai Bao， Sungai Bao。那个我们一路上来，在路边都会看得到的。现在我们要走路进去，应该是10分钟。lama dah? Oh, tak lebih 5 minit. OK， 我们走。一路上很熟悉了，走上前去。拜拜，terima kasih。也是啦，这边有人走过的痕迹嘞。我们现在去探险了。真的很像探险。结果全部人穿拖鞋，以为要去玩水。他先去探路啊，是吗？对，他叫我们这边等。哎，你们在这边等，那很热哎。是瀑布啊！妹他们有时常来爬山吗？没有，我还只去第一次。只有你在台北呢。你听到水下的声音吗？有，我听到水声。哎呦！你踩到圆的木头。我之前要踩那个吗？我以为那个是对面那边呢。可是今天水好像比较不清。欢迎来到古迹 Waterfall。等一下，你给我上来先。你检查还有什么东西在 pocket 吗？还有东西吗？很冷啊！昨天下雨，所以今天水很黄。有几深这个水？还好，到那边我不知道，差不多到这边就开始有这边了哦。再近一点，这样，他就过来一点了。看，你的狗爬式应该够用吧？哎呀，可以了。因为我们来的前一天下了一场大雨，所以这个瀑布的水呢，就是有点浑浊。可是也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们玩得很开心。而且我相信这个瀑布在旱季的时候，应该是那种碧蓝色很漂亮的瀑布。OK， 要跟这个漂亮的瀑布 say goodbye 了，拜拜。回去了。来厕所是有拿吗？有，在里面了，全部洗了。OK， 走喽。Let's go。耶！回来救救我！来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哎呦，小心啊！小心！翻山越岭。啊不！哎呦！啊，来！哇！哎呦！这么厉害哦！请问这个是什么来的？不知道，请问 Facebook 还有 YouTube 的大家，这是什么 ？OK。转出来呀！耶！这个就是房车的好处，开！哇！怎么你喷他？他等下让人冲凉，可是我叫他洗脚，其实这个是给洗脚的。你有带衣服哦？有。OK。有带。请问你煮什么？午餐肉炒蛋。午餐肉炒蛋。哎呦，很香哎。来 ，Emily， 请问你做什么东西？我在是他做的哦，不是我做的。失败的料理。Oh my god！
黑暗料理。黑暗料理，我们吃了会肚子痛吗？会。可以跟我讲里面有什么东西吗？里面有蟑螂，有午餐肉，有海苔，有黄瓜，有玉米。然后你想做什么？来，你捏一粒给你妈妈吃先，给你妈妈吃第一个。是。来吃一口。黑暗料理。他们家不错哎，不错嘞。我就跟你讲，不错啊，嗯。来，怎样坐房车去露营好玩吗？很开心，很好玩。你呢？啊，好玩吗？好玩吗？你嘞 ，Emily？好玩。很刺激哦。叫什么名字？拜拜。趁着天色快要暗下来，快点回家了。虽然是没有路灯的。拜拜啦，大家，我们有缘下次再见。直接滑下来。要一号牙子冲上去啊！要冲上去，这个有点斜了。是啦，你的水有放完哦。我有算是放蛮多了，刚刚。关关。 You're on the fastest route. You should reach your destination by 2015. 一号牙上啊。就是对面不能有车的类型。我们能进来就一定能出去，对不对？可以吧？没有声音了。拜拜大家，我们去专心下车了。如果那个时候我没有跟他们讲，我们明天其实是想去瀑布的，而他们也没有很爽快的答应我们，那可能这一切都不会发生。So， 你们觉得我们应不应该要办一个与你同行呢？疯狂逼逼中。Waterfall 回来，然后那个路有点暗，然后本来来的时候就是有点斜的，所以现在我们要确保对面没有车啦，因为真的有点斜呀、然后又暗了，还蛮刺激一下。来到这边，我真的知道为什么沙拉这边的人都喜欢玩 4x4， 然后都要用 4 wheel 了。悬崖哦，前面还有看到吗？很斜的坡，前面超斜，你要冲着上了。收发对面没有看到有车。OK。1.4公里
去上一个小山坡，我们就到大陆了。Are you okay？ 啊，等下再问你，你先拉上去先。那一个是小石头路，现在坐这，太可怕了。好像好怕1号牙。是，刚刚是轮胎打滑的声音。 In 200 meters, turn left onto Jalan OK， 我们到 Triana. 外面了，你到 highway 了。OK。